不是，我现在终于懂李云瑞和孟子义的 CP 粉为什么真的觉得他俩谈了。李云瑞好几次视频或者直播，旁边都有狗打呼噜的声音。是吧？对，接受吧。2000载未变的探索精神，古城过大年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李云。要知道，小林家里可是没养狗的，而恰巧巧克力打呼可是远近闻名的。俩人以为自己隐藏得很好，实际上先被巧克力给泄露了。你们养的那些小狗也都打呼噜吗？在我的印象里，应该只有那种大狗打呼噜，对不对？但巧克力从小就打呼噜。